今日挑战75秒打造粉色芭比冰箱，一起来填满我的格力金红冰箱 ，Ready Go！周末一睁开眼睛，心情挺好。起床洗漱睡衣，就上外套。如果你的感冒还没完全好，等我听人的烦恼。每天我们都在跟时间赛跑，周末也别太认真的睡懒觉。户外的空气越来越不是想象，你文笔再不好，不可以出来跳跳。快节奏会让你的一身份颠倒，联络工具很像是活在变老，要到底要的什么才会重要？